好，比较薄的来。比较薄，1.2。这次全部介绍四人份。好。1.2用薄嘞，会不会？不会不会，1.2元的很好洗。其实我们的纸张越薄，它越好洗。真的吗？真的，所以不要说被那种大陆纸哦给骗了。啊，我还是用那铁薄的啊，那铁高的啦。大家都讲爱1.2、1.6、1.7啦。不要，那个它胶纸拍拖啦。哦。对啊。哦。你试看看那个薄的，是不是比较好洗？这袂准，这就是因为你卡多加水吼，加水加伤济。来，我们的拿一个没有加我们来换一个没有加水的。校长，这波加注。那也无像胶的遐水吼。墨色吗？嗯，伊刷刷足济吼。刷刷啦。嗯。比较涩嘞，也是涩涩嘞，但是伊的光滑面较无遐济，就是说它的在书写以后，因为伊的纤维吼袂聚，没有聚，就会安散开去，感觉。哦。你散掉的太。嗯，还是较厚较好。较厚较好是啊。嗯，就蒙起来。嗯。如果是写隶书。嗯。还是厚一点好，厚一点比较好用。还有胶蓝二不？学书法。嗯，提高黄章小的。黄章小哈。嗯。还好啦，哈，啊，这个我感觉较高较好些，较有味。嗯。较薄身迄个吼，我伊薄嘛袂足厚度个啊。是袂厚度，啊，但是粉粉啊，我擦粉粉啊。嗯。你敢那较歹用较粉个纸？
小看较无粉，爱较甜。毋是你，你着爱会水啦。好，来。